为了减轻患者家属照顾的压力，基比病院推出探病不陪病。对去年的共聘照护，到今年配合全民健保，大院整合的照护服务试办计划，初期伫个基比医疗体系，包括基比病院、柳营甲嘉里，推出142床整合照护的病床，只要病人经过评估，会用个进行整合照顾，而且家属嘛同意，会用个减轻大约60%请看护的费用。推动这个住院整合照顾的这个计划，这个计划最主要的啦就是讲，咱患者来住院的时阵，伊若加入去这个计划他其实就可以跟其他人一起共享这个照顾的资源。那共享的方式呢，就是一个看护有可能顾4个、顾6个、顾8个，其实是无一定的像以阮基比来讲的话，阮就安排一个看护是顾4个，伊就伫个护理师的指导和监督之下，大家做伙来顾这个患者。所以，伊的家庭内底是谁？这行会继续这行会读册，继续读册，而且还是一个家庭可以负担得起的经济费用。伊也是大人伫个遮住院，伊个有法度通有一个好的照顾。因为这个看护伊伫个这个制度底下是交阮有固定的合作模式，所以伊交护理师也是一个一对手的状况来做这个照顾，所以品质也较好，比咱厝里的人临时临要学安怎照顾，讲实在品质也较好。以传统看护一天大约需要2600至3000的费用，现在有健保支付，每人每工750点，加上1:4，或者是1:6的看护费，平均每人每工大约支付900至1050块。病人伫个住院期间，包括翻身、喂食、身体清气等生活照顾，拢会用个交由病院团队特约的看护来执行，和护理师回归专业的工作，创造病人、家属、护理师、病院、看护5个拢好的新模式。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